好帅哦！我们的扯铃讲究的是这个眼明手快啊，真精准的这个技巧。而且还要顾及肢体语言，这个美丽的舞蹈动作，没有错。这下音乐好好听哦。没想到在我们红甲山中前面可以看到联合国国际级的表演。而且感觉扯铃很听 Joyce 的话，有没有？对，像他是来欢迎光临这边坐。这个厉害哦！降落了，八百一十，嘿，哇，帅，太可爱了吧！好屌，帅爆！哎呦，连火焰之舞都出来了，国际知名的。这音乐好磅礴哦，就是刚那个是蚂蚁橡树吗？对。哇！哇！还可以跳绳一下，真的。掌声在哪里？耶！大家都看到忘记掌声了。小朋友看得很认真哎，真的，这太厉害了，这是国际级的水准。哇！厉害了，而且这是短棍哦。哎呦，这个，
流利耶，很流利。这个感觉，加速，因为这个速度加快了，哎，这个超速，这个超速，上高速公路了，大家注意一下。哎呀，好帅！帅啦！还没有看过躺着水的。这段这么扯的表演了，这么扯，谢谢大家，太扯了。哎，对，你知道刚刚芭比在旁边跟我讲，很像，很像来到海底捞的那个捞面的感觉。对，海底捞的表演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没有海底捞那个不算什么，这国际级的，国际级海底捞是不是？是是是，哎呀，要喘一下吗？哎，很厉害。很好了，我们拉喘一下哈。好累哦，妈。好的，没关系，好啊。OK， 再一次的以热情掌声感谢我们台湾小姐就是在精彩表演。华人就是追起来，追起来，厉害，厉害，真的能够在这边看到这么国际级的演出，没错，好棒哦。是的，好的。那当然了，在我们这么多的精彩的，不管是男神女神舞团的表演之后呢，我们刚刚收到讯息，今天晚上神秘嘉宾已经来到现场了，重头戏要来了。而且我们神秘嘉宾要陪伴我们呢，一起站在舞台呢，来恭祝我们临安诸王圣诞千秋，圣手无疆。对，所以呢，在这边呢，我们是不是来热情掌声欢迎我们今天神秘嘉宾？掌声有请。